来看到这嚣张的诈欺犯将人头户软禁，而且还在 Ketamine 的吸食盘上印上了警徽和四个大字抓不到我，挑衅意味浓厚。这名嚣张主嫌经营诈骗水房，恶劣的是他们不止行骗，还假借征财名义行掳人之实，把人骗来后软禁殴打，抢走网络银行的密码和存折，把被害人当作人头户，行径非常恶劣。刑警身穿防弹衣，手持冲锋枪，全副武装，大动作破门逮人。面朝下，面朝下。警方多点同步进行攻坚，嫌犯的另一处老巢也被攻破，通通都不敢动，面朝下乖乖配合。原来这里是一处诈骗水房。主嫌的 Ketamine 吸食盘上面印着大大的警徽，旁边四个大字抓不到我，挑衅意味浓厚。不过现在诈骗集团涉案的十人通通狼狈落网。主嫌年仅22岁，是南部黑帮南海堂的堂主，都在高雄男子区活动，年纪不大却前科累累，拥有诈欺、毒品以及杀人未遂等前科。而他的诈骗手法也相当凶狠，透过网络社群广告吸引急需用钱的民众前来面试业务或是客服专员，等到被害人上钩就将他们殴打并软禁，还拿走他们的存折、印章、网银密码，逼他们当人头户，为自己的诈骗金流设断点洗钱，集团不法获利达3000万。诱骗啊，年轻人啊，前来面试，再由集团的成员控制其行动自由，扣留了被害人的存折、印章、行动电话。等到被害人的人头账户被清查后，集团就会把人丢包到荒郊野外，并警告不准报警。只是嚣张主嫌自以为自制 K 盘的抓不到我，真的可以躲一辈子，现在看来格外讽刺。记者张文成、杨文豪台北采访报道。